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小水地，我的名字叫周佩雅。首先我是一块坚硬的冰山，太阳白白一出来，我就变成一滩柔软透明的水。跟住正午的时候热得太犀利，我就由地下升到去天空。我是由天空跌落海里，跟住我是同啲小鱼一起玩。你知唔知道我最中意去边度？其实我最中意去天空，因为我可以去天空度玩。我嘅演说到呢度。